我在问你们，我说的大师几点来到你的家我把我说的祝福赐给你们的。今天的教训的就是话题就是放纵说这个是掉罪都是下地了，这是什么理由理由就是因为违背法律。假如说对那些其他的国家，我们今天的话题就是对那些其他的国家，那个其他的国家已经收到命令的，这个是条界和摩西的律法是不给他们遵守的，乃是给以色列的。我们在那个第一课的教训已经学过这个教训的，你们可以关注一下那个第一课的教训的。我们在传播的时候就是把那个教训的败例要告诉你们的。按照这个情况的话，我们都知道就是违背法律假如说那些其他的国家在遵守这个是条件的话，那就是违背法律。圣经对这个怎么说呢？他说这个犯罪就是违背法律。我们来读一下这个上帝的道在约翰一书。约翰一书第3章第4节不好意思，约翰一书第3章第4犯罪的就是违背律法，违背律法就是罪，就是说你在违背律法的话，这个就表示你是犯罪。假如说你是马达加斯加人的，或者是中国人的、日本的，或者是云南人的、非洲人的就是你在遵守这个是条件的话，我给你们已经教过了，这个是不给马达加斯加遵守的，不可以拿去马达加斯加遵守的话，这个就说你犯罪上经的已经说过了就是违背法律就是犯罪，那就是要我说就是将来的时候就因靠中的气灭绝呢，要我说要我说因靠气的气要灭绝呢。我们在第所罗门家后书第2章8节在到10节，我仅有认真这个教导，就是你是其他的国家中说这个是掉在假如说美国人的、法国人的、中国人的在撒罗尼迦后书那时候这不法的人必先出来，这就是你有那个吊郎当的态度，就是我们不理这个就是那个秘密那个秘密就是那个魔鬼一直骗你假如说给你已经讲过了，这就是你条法律可是你要一直不理这就是那个秘密你都不知道可是你要下地这就是那个不法的在第8节，那是这不法的人必先露出来，主要说用高中的气灭绝的，用家人的荣光废掉的。这边上的教导是非常直接的，就是对那些违背法律已经说过是这个是不可以给你遵守的。那个这不法的人的就说要必先露出来的。就是教你们的，总说这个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就是耶稣我们所教告的，就是耶稣就是他有这部法的责任的必先露出来。你们所敬拜的上帝就是假的，西家就是在第4课的教训就又开始给你们宣讲就是西家就是要我说的大师，为什么在那个圣经上面那个名字就是就是是要我说不是你们所加的上帝，就是在那个我们马上就要说这个教导，我想说的就下节课的，就是这个不法的人他也先露出来，这你是其中一个。
因为对你已经说过了，这个是给以色列的总说的，却你坚持，你要坚持要总说的，给你总说了，这个不可以给别的国家总说的，不可以拿去美国、中国法国、中国，那这边上帝的到底是非常非常清楚，你是这不法的人的，就必要先出来的。先录的就是主要胡说靠中的，次要灭绝你，就是大将领的说话。那你可能问我，要说到底是啥？他就是一个真正的上帝教你要不要重视这个是了解他不是耶稣啊，他的名字就是要胡说，他现在透露了，他现在透露啊。透露就是把那个透露的意思，就是把那个秘密啊，就是那个假上的所骗你的，要教你总说这个是了解，这个是第一个。他用靠中的要灭绝你，就是他主要无说用靠中的灭绝你，就是在上帝的靠中的就是因为他的名字就是要无说。用家人的荣光废掉你，就是他要把你这个要废掉你总说这个是掉价，你是不法的人，给你已经说过你所做的是不对呀，那你要准备下，就是用家人的荣光废掉你。就是说，上帝教你不要再存在，就是耶和华要说他教你不再存在，那你要认真听下去吧。这部法的人来是造撒旦的运动，对你们的总说这个是了解的话，就是你们的按照撒旦的运动，撒旦是做怎么样？就是生各样的气囊、生气和一切的虚假的启示。你们关注一下那些方中说那个是掉价啊，就是他们与那个耶稣同在，你们关注他们都在做这个启示啊，按照那个撒旦的运动，这就是一种的情况了。他们不断的做这个积极的事情的，他们是谁啊？因为这个是上帝的话道，因为按照那个撒旦的运动，这个就是教就是对那些教堂一直传播这个积极啊，就是在你们外国你们要关注一下他们所教导的是什么要关注一下上帝的，在第一课的教训，第二课的教训的，第三课的教训，就是我们要总结一下那些不法的人的是要去哪里，还有就是他们生各样的气囊，就是和一切的虚假的即是讲他们假如说那个要我说的大司机家说你们不要总说这个是掉价，然后那个魔鬼那边了他说别听他的话，我告诉你与他懂这些魔鬼呀，就是因为他们没有因为他们不领受真理的心的，因为他们不愿意听了我说的话，就是做这样的恶事啊，所以你们要回到我说身边，这个是第一件事，就是我说用高中的去灭绝你。第二，对你犯罪，那犯罪的人是不接近的人的违背法律就是犯罪。那这个就是上经说你们不要别人骗了，在哥林多前书第6章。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9开始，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9节就是我们在这个教导结束了之后，你们就可以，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的话，就可以问的。那个发问题的手机号码你们都知道，所以你们可以发过来了。
你们既不知道不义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吗？不义的人就是那些违背法律啊，就是你们的总说这个是条件，做那个恶事的。你可能问我，他说你们是否义的人吧？对了。在无说里面就是说传播这个教导就不再犯罪了，在无说里面不会再犯罪了。我们今天的话题就是说那个犯罪的人要去那里要下地啊，不义的人的不能承受神的国，不要自变的。因为不义的人不能神的国，对那些总说那个是调节，还是坚持要总说的，你们就是下地狱，因为你们是最大的国家。那你说那个对以色列人的是他们是怎么样？现在首先电视游戏，他是负责给他的国家传播，所以你们不要自变的，无论是淫妇的、拜偶像的、奸淫的。左边的、金能色的、盗窃的、等醉酒的，都不能承受神的国。我们这边就是说那个，就是那些犯罪，这个违背法律就不能神的国。这个是我们非常清楚，不能承受神的国，在那个救活一段，不能承受神的国。你们既不知道吗？就是那些犯罪孽的，总说是调解，对你们已经说了很多次，这个是不对呀。你们还是坚持总说，所以这个就表示你犯罪呀。你们敬拜的规定是错了，你们所敬拜的上帝是假的，你们已经明明知道这个是错的，你们还是坚持在记述录第21章，这个是第3件事，记述录21章是7节的，犯罪的人的要去哪里？犯不洁净的，比那个，因为这边就是说那个顶上天的，就是那些犯罪呀，像你一样的总说那个是调解，因为你们都是违背法律。比那些可脏的说谎的知识总不能经常只有名字写在羔羊的上面上才能进去啊！你别想你的名字记在那个羔羊的名字上，因为你都已经犯罪啊！你这样做的真违背法律。假如说你在这个时候被死掉的话，按照那个上经就是西家所传播的话，你们就下地狱，因为你们不去听上天那里，那这个就表示是有下地狱，你要考虑好。所以我给你讲了，对这个真理的话，你应该要考虑好，因为你要对这个对你有影响的，你要下地狱。最后的就是在记述录21章第8节，记述录21章第8节，我有当法的、不信的、勾脏的、杀人的、淫乱的、行邪术的、拜偶像的和一切说谎话的，他们的分在烧着硫磺火里啊，这就是第2次的死，就是你在那个你要下在那个火里啊，这是为什么？因为你是违法的、不信的，因为你叫你要不要再总说这个是调解啊，然后那个在那些宗教领袖的要控告，因为你是不信的
所有的教导都给你已经讲过了，所以基础的教导都给你已经教过，你还是坚持总说的，那就是你要当代，你要要丢掉在那个火里啊。这个表示你说你必须要犯罪啊，因为都是那个是条件啊，你这个是条件不会叫你不犯罪，而那个犯罪的人都是要丢到火里啊。上帝不定犯罪的大纲。在我们来读下这个圣经约翰福音的第9章31节。约翰福音第9章31节，就是神不定罪人的。约翰福音，我们知道神的不定罪人的，我有经奉神的，从神他的旨意，他才能听到。他的旨意就是叫你不要总说这个是条件，因为我们知道知道上帝不定的。不罪人的祷告，不定罪人的，因为这个就表示你就说是犯罪啊。因为人类都有犯罪，你是其中一个，所以这都是按照你们的规定的，所以上帝就不会听你的罪的祷告。你说可能是那个，就是我们就是要总说这个不是总说是条件，就是要叫我们犯罪啊，还有别的在那个约翰你说第5章应该是17节或者是18节。约翰一书就是你们现在看到了犯不义的事都是罪啊，就是犯不义的事都是罪，按照那个圣经，就是没有能解脱这个罪，你做不义的事就是解脱不了。那你说你是义的人嘛？我跟你说，要说的大事是义人的。因为所以我给你教那个要说的教导，因为我现在传播你是要说的教导，所以你要赶快离开摆脱这个是条件，因为你就是会被死掉了。那时候要说的大事，想问我，假如是大身份是以色列的，这边就是那个不义的事就是罪啊，在我说里面就不再犯罪，但是做好事，但是圣洁的，但是尊重我说的法律。那对那些以色列人的，因为他们是总说这个是条件，他们是不是犯罪啊？他们是真的犯罪啊，没有一个人解脱的罪啊。还有其中就是这个是那个就是带死的。我对那个以色列的，因为我说，因为上帝已经把他摘除掉，那为什么你要重新总说的？上帝的都是非常清楚，因为那个摩西的，就是在那个以弗所书，他说大家已经摘到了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我们在第2课的教训就学过了。那这个你已经被摘除掉了，你又重新总说的，这个是不行的。我们一起读下在那个。我们一起，这个是对那个以色列的加拉太书，我来读一下，我恐怕没有记不清楚。非常高兴进去们那个家里，要说的大事现在进去们家里的来。加拉太书第2章18节。就是18节，加拉太书第2章18节，我们放右手的名字来读一下。我素来所摘回的，若重新的建造，
这就是证明的，这就是犯罪的人的。我们都明明知道，耶和华已经非摘乎掉了是调解和摩西的律法，你还是在那里啊？你这个就表示你是犯罪啊！假如说以色列的还是继续遵守这个重新的遵守这个是调解的话，你都明明知道这个人错了，你还是继续遵守的话。这个就表示你是罪人了，所以你要回到耶和华这边了。这个就是为什么耶和华大家说你要回来返回到耶和华这边，因为耶和华不要叫你总说这个是条件，你想要得救的话，必须来到耶和华这边熟悉才能得救呀。我再强调。必须要熟悉才能得救，就是我们在说耶和华的话题的时候，我们就要说这个话题啊，必须要熟悉你才能得救，就是你要离开你们所敬拜的假上帝啊，必须要熟悉才能自由了。所以现在对你要返回到就是耶和华，因为这个教导都是属于耶和华，你们都是可以查看你们的上进的。因为这边说的就是，所以我在这里说就是那些犯罪的都会下地啊，尤其是那些遵守是调解啊，那些做坏事啊，所以你们要不要再遵守这个是调解，也不单是不遵守这个是调解，还有要熟悉，因为在马可福音的第16章16节就是信熟悉的必然得救，就是你在收看我的时候，你要认真听这个话，就是你要信仰的时候，你信仰这个教导的时候在马可不好意思，不是马太，我们一起读马可福音第16章。我们就说我们一起读为了荣耀归耶和华，我们放耶和华的名字。信的熟悉必然得救，不信的必定罪啊！就是你信仰这个教导的时候，必须必然要熟悉啊！你只是跟耶和华的按照耶和华的大事就是按照那个根据那个耶和华的大事系的所有的教导，你来给你实现。为什么都是从来不说别的，说上帝啊，都是说那个耶和华，那我们就说非常感谢你要认真听这个教导，我们就说马上说那个教训的内容。我们一起读一下那些问题。在约翰的，就是说在人若爱我，就必遵守的道，我父也必爱他，并且我们要到他那里去与他同住啊。这边的命令就是耶和华说要遵守的命令的话，耶和华的命令的就是在约翰福音的第12章第49节，我们必须遵守这个耶和华这个命令的，因为他有自己的命令，所以你们说耶和华的话，他有自己的命令，在约翰福音第12章我们必须遵守耶和华的命令，因为他的名是耶和华，所以你要必须遵守耶和华的命令的。如果你遵守是调解的话，他已经把这个筛掉了，你为什么就他要遵守这个是调解？这个是当然了，他把他摘除掉了，因为这个是教育大人的外邦人的原则的话，我们都知道，这个是给以色列的遵守的话，为什么是美国人的或者是法国人的非洲人的遵守的话？因为我没有凭着自己讲，我有摘我来的父，这边就是有个命令的，就是被摘呀我刷来的，这个就是命令的，就是父也要发
父耶法教他给他一个命令的，这个跟那个是条件，就是那个契约的。我也知道他的命令的就是永生的，就是父耶法所摘来的他，这个命令就是永生的。故此我所讲的话，真是照着父对我所说的。这个就是表示真的有耶和华的命令的，在耶和华里面有耶和华的命令的，这就是耶和华所说的，就是按照那个约翰福音的第14章22节啊，如果你们爱我，就必遵守的道。这边的道就是要我说的命令的，我相信就是你们说的这个问题的话，你们就能听明白了。就是人若爱我的，就必遵守的道，这个就是要我说的道。那就是在那个启示录啊，这个期货我就看到就是在那个。假如是这个是条件是在顶上天的话，那为什么就是放纵说他就被丢掉了？这个不是在顶上天的，因为摩西已经说过了，这个是条件是不在顶上的。我们一起读一下那个申命记，我们一起看一下。你们能看得到这个图片，就你自己调一下。要说RTV 在 YouTube 上，就你能看得到所有的那个教导。那这个就是那个主王没送给你们那个申命记第30章，就是在那个第11节我们开始读，还有第12节、第43节，申命记第30章。第11节到13节，我们一起读下上帝的道。如果说你们跟随创造者，你们一定不是犯罪的人呢，因为这神呢，他不听那个罪人呢。11节到13节，你们要听下这个摩西的话，这个是不可以下家庭的，不可以上见的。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诫命的，不是你难行的，也不是离你远的。12节，不是在天上的，是你说是谁替我们上天去下来的，是我们听见可以遵行的。我们在这个12节就读过了。这边摩西就说这个不是在天上。就是魔鬼说在天上，凡说是这个是掉在天上的话，他就是魔鬼呀。摩西的五经上面说他不是在天上，那为什么你们说是这个是掉是在天上的话？可是我们必须尊重的限制的话，要我说一说。他说这个不能废去啊，只要你总说这个不能废去，然后我们奇怪的事情就是那些总说这个是掉界的话，可是要我说这个是不能废去啊，一点一话都不能废去啊，这个就是说这个是不是在天上，所以你不能说是谁要上天去下来呀，是我们听见的。所以那个是掉界说不是在天上的，这个就是说，这个就表示那些总说是掉界，真的是违背上帝的道，这个就证明的他们就会下地狱，这都是魔鬼的教导。然后你们说根据那个启示录第15章。我们一起读下这个启示录第15章，然后那个打开那个几乎在顶上那个法柜点开了，你们看到这个就是说魔鬼呀。我对你们说是你们呢回到真正的上帝启示录第5，几乎我看见在顶上那从法柜的点开了，
咱们看着这个法规的点开的话，就是下面有些是条件。他们说这个法规就是条件，因为之前就是那个我们都已经考虑过，以前那个是条就是在那个真正的话。谁说的这个在这个技术里的真正是条件是等于是条件？因为我们刚才看到了是条件是被拆毁掉了。因为这个不叫那个外邦人的和犹大人的成了和睦那假如说那个犹大人的和外邦人就成了和睦的话，那为什么这个是条件要在挺上那里因为这个就是这个那个外邦，如果这个在的话，外邦人就不能上去因为。所以我叫你要赶快的，我说这边说写，因为你那个衣服上面都是有那个加拉太书第3章，因为都是背带请你们也听一下。假如说你在是条件别说写的话，就是就背带是条件。假如说你们在无刷里面说写的话，就是你们背带手铐着那个手铐着，就是要无刷，就是现在9年。这就是真正的生命的。可是你是在总说这个是条件的话，你们熟悉古入是条件的话，都是背带也是条件，所以这个义务都是在你的身上，给按照你们所敬拜的上帝，你所敬拜的上帝就是耶稣所以你就是背带耶稣。他们背带他们的生活，他们教你总说这个是条件他们一种说是条件的，或是我就背带是条件，就是说你在他们里面说过的是，你背带是条件的时候呢，你的结局是怎么样？你远远不会除掉了，你都是犯罪，因为你背带是条件，你怎么上去上天那里？这摩西也说这个不是在天上的。可是是条件，你说在这个是条件下别说过的是哪里是没有是条件？你这个不是下放了吗？因为这个就是在我们在第二课的教训中学过。假如说哪里有是条件的话，必须有一个别刚出去我给你个答案，你所中说这个是条件，你都讲别刚出去那这个真正的是到底我们来对下，我把很多真正的给你，我们要查一下这个在那个圣经上面是有什么真正的。我给你们技术员的，就是我在查的时候，千万不要放在那个屏幕上面，这个就是撒扰们一下。这边有许多的在那个圣经上面有许多的真人。有许多的真人的，但是我们就是哪一个是对我们能重要的，就是我们选择的。记住录第，我们来读一下。记述录第1章第5节，这个如果我们说这个记述录的话，就是这个那个真人，就是这个按照那个真人的话，在那个顶上点的有那个真人，这不是我们刚才说的，比那真实做见证的从死里出现的复活为世上希望的人说的要无说。我们说到这个技术录的话，这边的真正的就是要无说都是在那个在写给那个老底家的教会那个阿门的，就是这样说的这边那个真正人就是要无说，如果你们认真听的话。应该我觉得应该是过了，然后你们就是说那个技术路那边的说那个真人就是此话点开了就看到那个法规点开了，就是那个
这就是法规的呀，真人就是法规的呀。我说，因为真人的就是我说这个跟你是调解是没什么关系啊，因为是调解不在顶上的，不是在顶上。那这边就是要我说的法规，因为大在那里宣讲，这就是上经所说的，上经所说的。我们来看查一下，就是他在那个法规做宣讲，在那个罗马天主教的圣经上面说过这一次，在那个新教圣经上是没有啊。就是我们来对下，就是要我说的，其实就是神所赐给他。我们在那个天主教的圣经上面能看到，就是要我说的启示啊，就是我们来查一下，第一章，你们有认真听一下。然后我们就细改，要我说的，其实就是神的赐给他，叫大家必要的真是这是他的仆人的，他就差遣使者下于他的仆人的约翰。我们来对下这个天主教在第5章，他说是经你们的对了，就是这个，在此后就是就是在要我说在那个第5那里，就是要我说第5章那里要我说做这个真人的，就是要我说在那里做这个宣讲。就是这是一会儿我又看在顶上万元的账目啊，这都是来自魔鬼的教训的，叫你的离婚的要下的，我给你讲了，你赶快出来吧，要到这边在我说里面熟悉，应该过了。这个教导就是我相信对你们这个非常清楚，因为这个就是调解不是在顶上，摩西所有的话就不能废去的。在以赛亚书还有吃猪肉那个。都是被废掉了，按照耶和华所说的，就是那些不遵守那个是调解的话，都是被火灭绝了。这个以赛亚书第52章是季节的话，就是要无衰灭了的时候，这个就有效。还有这个已经成真了，就是要成全了，就是要在那个以色列的不遵守的那个是调解的时候，就是那个亚述人的，还有那个巴比伦的尼布甲尼撒，还有那个美甲都是那个罗马的，还有那个德国人的，最后就是就是那个俄罗斯，最后就是这个已经发生过的事。这些都已经发生过的事情。以赛亚书第16章，以赛亚书第66章到16节，还有17节。以赛亚书因为耶和华在一切有血气的人身上必有后裔的实成的审判，被耶和华所杀的必多。那些分别为圣的、洁净的自己进入园内跟的在其中的一个人的后头，吃猪肉和长树病的可脏的植物，他们必一同灭绝了。这是耶和华说的。就这边就是他们吃那些猪肉和长树的都是被灭绝了，因为看他们的问题就是那些分别的为圣的。这个就是这个话题就是关于那个以色列人的，就是说
就是他们在遵守那个十条诫的时候，然后他们就不遵守这个，不按照那个十条诫做的话，我们来对下那这个上帝的话，应该是在那里的书就是在意思解书，应该是第几章呢？第几章？他没办法帮你除掉那个罪恶。意思解书第八章。这部分的人类是找撒旦的运动。你们那个上帝的那个第七这个就是有点长一点，就是他在那个这就是那个我们一起读一下这个话，在意思解书第七我们第九节开始，第七节。到最后的就是你们在关注这个教导，意思解说，他离路到院门口，我观看了，江上有个窟窿，就是这个。他对我说：“人子啊，你要挖墙，我要挖墙的。这有一个有义门的。他说：你进去看他们在这里所行的可憎的恶事，这就是以色列的。我进去一看了，须知在四面的江上画这个样的保护各样的左手，比以色列的在一切的偶像，在这些像有以色列的最佳的90个长老真理，沙放的儿子亚撒尼亚一正在其中的个人说那香露的氤氲的香气的升腾，香气的升升。在第12节，他对我说：“人家以色列的家的长老。”安住在个人的画像的无理所行的，你看见了吗？他们常说亚法看不见我们的，亚法已经离弃了这地。这边就说明按照这个情况，就是在第11节，在这些先有以色列的家的90个长老真理沙法那的儿子亚撒尼亚也正在其中的个人说那香露的烟露香气的升腾。这边就是这个以色结书第8章11节，就是这个话题都是说那个以色列的所做的恶事，然后他们是上帝有把他们的惩罚。然后就是因为在他们其中的那些其他的国家，所以也上帝都把他们灭绝了。因为这个都是发生在以色列的中间，这个已经发生过的是今年以色列的儿子们已经被赶出去啊。还有再加一个因为你们这个话题应该有问这个问题，你们没问的话，我就说我自己问。在以赛亚书，就是在那个最后那里，第56章在最后那里。然后他们把这个混在一起的话，到时候这个心听上的就是要总说那个是调价，没有这样的。说了你不去天上的殿那里，我们看一下哥林多讲书，在第12，就是亚法说我必从他们中间，亚法说我所要造的新天新地。这样在我们面前长存的，就是这个。假如说这样的灭绝以色列的不会断会议啊，就是亚法说我所要造的新天新地，这样在我们面前长存的，
你们的后裔和你们的名字也被照样的长存。就是说，在那个，就是在我面前新天新地啊。就是这个，就是上帝对是这样说的。假如说这样的灭绝的话，我不会把你们全部要灭绝啊，不是在新天新地，还是从说安息的，这个是对比。因为在那个以赛亚书在第十七节那里有一个惩罚，可是上帝不有一个灭绝啊，但是上帝说我不要把你们全部要灭绝啊。然后在这个他说还有一个约束，还有那个安息日啊，这就是对那些以色列的都是这个新天新地的都是对比。因为假如说有这样的灾祸的话，你们不可以全部要灭绝啊。假如说有这个灭绝的有这个灾祸的话对了，在以色列的地还有后裔以色列的后裔啊，每逢月说安息日凡有血气的必来找我面前下拜，这是耶和华说的，这是在我所获的。让他们比出去观看那些未被无人的事说，因为他们的种是不死的，这个就是他们的下跌。这个意思就是他们的下跌，他们的火是不灭的，凡有血气的都必憎恶他们的。因为这个从还有火是不灭的，都是说是下地啊。因为他们不忠说上帝的道，他们就是下地啊。这个跟新天新地的没什么关系的。因为没什么问题的话，应该就是这个问题就结束了话，我祝福你们，我就是把那个话题拉长一点的，因为人家就是说是到17节，我说都是到下面那里，这个跟那个马达加斯加人，如果是马国人，或者是法国人，如果是多个人的，或者是平民人的，或者是英国人的，这个跟你们是没什么关系，这些话题都是跟以色列的。就是要无说把祝福你们的，我们的话就是到这里，我们就一起祷告，就是要准备要下课的教训。亲爱的父亚耶娃，荣耀归于你，永远的荣耀归于你，非常感谢你的恩典，你的良善，你就这个是为了宣讲你的道，为了报道他们对你的善良，永远的荣耀赐给你。亲爱的父亚耶娃，证据他们为了回到你的身边呢，他们能救自己，因为他们都被卡在这个世系的。亲爱的父亚耶娃，我要求你，向你要求有真实的荣耀，他们能进入这个受洗里面。因为他们都是在这个规定下都被杀掉了，都是那个加上的所叫他们总说的。亲爱的父亚耶娃，请证据他们，我要求你的圣灵的要辅导他们，按照这个教导，就是这个教导，为了许多人的回到你那里，就是要得到永生。亲爱的父亚耶娃，我要归你，请随时回复我们听我们的祷告，请证据他们亲爱的父亚耶娃，我相信你的恩典，你就来证据他们，来解脱他们的。我放下无双他们做了这一切的祷告，哈利路亚，阿门。也无说把用你们的，我们今天的教导是到此下一次再见。